利未记第二十二章，圣洁的条例，祭司圣洁的条例。各位弟兄姐妹、主内同工和朋友们，大家好。我们今天要读的经文呢是利未记的第二十一章，内容呢是有关这个祭司圣洁的条例，就是怎么样保持祭司是圣洁的，是合神心意的，像神一样圣洁。当然这个说意思是说什么呢，不是说他们的圣洁达到神的标准，而是说因为神是圣洁的，所以要求服侍他们的祭司都必须是圣洁的。好，那我们接下来就读经文啊。利未记二十一章第一节，耶和华对摩西说，你告诉亚伦的子孙做祭司的说，祭司不可为民中的死人沾染自己，除非为他骨肉至亲的父母、儿女、弟兄和未曾出嫁做处女的姐妹才可以沾染自己。祭司既在民中为首，就不可从俗沾染自己，不可使头光秃，不可剃胡须的周围，也不可用刀划身，要归神为圣，不可亵渎神的名，因为耶和华的火祭就是神的食物，是他们献的，所以他们要成为圣，不可娶妓女或被污的女人为妻，也不可娶被休的妇人为妻，因为祭司是归神为圣，所以你要使他成圣，因为他奉献你神的食物，你要以他为圣，因为我使你们成圣的耶和华是圣的。祭司的女儿若行淫辱没自己，就辱没了父亲，必用火将他焚烧。第十节，在弟兄中做大祭司，头上倒了膏油，又承接圣枝，穿了圣衣，不可蓬头散发，也不可撕裂衣服，不可挨近死尸，也不可为父母沾染自己，不可出圣所，也不可亵渎神的圣所，因为神膏油的冠冕在他头上，我是耶和华。他要娶处女为妻，寡妇或是被休的妇人，或是被污为妓的女人都不可娶，只可娶本民中的处女为妻，不可在民中辱没他的儿女，因为我是叫他成圣的耶和华。耶和华对摩西说，你告诉亚伦说，你世世代代的后裔，凡有残疾的都不可以进前来献他神的食物，因为凡有残疾的，无论是瞎眼的、瘸腿的、塌鼻子的、肢体有余的、折手折脚的、驼背的、矮矬的、眼睛有毛病的、长癣的、长疖的，或是损坏肾子的，都不可进前来。祭司亚伦的后裔凡有残疾的都不可进前来，将火祭献给耶和华。他有残疾，不可进前来献神的食物。神的食物无论是圣的、至圣的，他都可以吃，但不可进到幔子前，也不可就近坛前，因为他有残疾，免得亵渎我的圣所。我是叫他成圣的耶和华。于是摩西晓谕亚伦和
亚伦的子孙，并以色列的众人。好，各位弟兄姐妹，我们刚才这个经文呢已经是读完了哈，那我们现在有一个简短的分享哈。这段圣经当中呢，这一章的圣经当中就是祭司圣洁的条例，就讲到这个祭司啊，他们就是专门专心服侍神的，他们的职业就是在圣殿里边，在会幕里边，来献祭啊，祷告啊，焚香啊，各种各样的，包括宰祭牲啊，怎么样的献祭，就是所有的圣殿的这些这个敬拜服侍都是他们的事情，在圣经当中呢，特别的强调，特别是在这个利未记当中哈，重复强调，不断强调，就是以各种各样的形式来强调的，就是有这样一句话：我是耶和华，我是圣洁的，所以呢，你们要圣洁，就是以各种也说你们要圣洁，因为我是圣洁的，就是耶和华神是圣洁的，这是这个。但是在这一段里边呢，也说得特别的清楚哈，就是因为祭司呢，他是要献火祭，就是用那个火烧的那个祭哈，各种的祭物给神的，所以呢，他们是必须是圣洁的，不可以沾染。这里说哈，不可以沾染死人呢，不可以这个娶妓女呀，不可以娶寡妇啊，也不可以娶，就是如果不是处女的话呢，也不可以娶呀，也不可以娶外邦人呢，等等等等啊，所有的都是在当时神的要求，祭司在这个形式上，在礼仪上要保持圣洁，他的这个无论是娶妻也好，无论是这个接触的人也好哈，就是都保持这个绝对的这个圣洁。这就表明一点，就是因为神是圣洁的，所以呢，你必须是圣洁的啊。那这里呢，我想呢，有些问题哈，可能是有一个文化性的，有着当时时代的文化性哈。那这里呢是这样，包括说祭司是民众为首的，不可光头啦，不可光秃啊，不可这个剃胡须的周围啦，不可用刀划身哈。这个用刀划身是什么？有一些那个外邦的祭司哈，他们是在献祭的时候，这个为了这个献祭他们的神，他们用刀割自己的身上流出来血，然后来献祭哈。这个不是神所喜悦的。神呢，是我们的上帝哈，就是我们献祭，就是以前献祭的时候，你可以献这个牲畜的血。但是呢，不可以流人的血，不可以流人的血，这个包括亚伯拉罕献以撒的时候，实际呢上来讲呢，他有行动的时候，神就已经拦阻他了，唯一呢献上为祭的人，只有耶稣基督，因为耶稣是人又是神，只有耶稣。是被献为这个羔羊的，像羔羊一样被献上，他是人子，他又是神子，唯有他呢是被献上的唯一的人哈，就是流血的，是这样的哈。那么这里呢也特别的讲到哈，祭司的家族也要圣洁，祭司的儿女也要圣洁。这是说第九节呢，他说祭司的女儿若是行淫辱没自己，就辱没了父亲，然后呢
就必要用火将它焚烧。哇，这个不得了的啊，就是说对祭司也好和他的儿女也好有更高的要求，因为祭司是圣的，所以他的家庭呢也要是圣洁的，所有和神沾边的都必须是圣洁的，如果不圣洁会怎么样，就会被烧死被击打。那个我们其实也晓得呢，在这个摩西五经当中，亚伦的两个儿子因为献燔火被神击打死了。这个呢就是对祭司的家族呢这种要求是特别的苛刻，因为呢神对他们的要求像神一样啊。所以有的时候呢你不要说羡慕啊嫉妒啊，其实这个有时候我们也晓得哈，其实上帝呢对作为牧者来讲他的圣洁的要求是更高的。如果你晓得了或者说听说有哪一些传道人呢，或者是说牧师也好长老也好，在这个男女关系上呢不圣洁或者出了问题哈，以后就是一旦被曝光了基本上就是见光死这样。但不这个说的不是说生命就没有了，而是说他的这个服侍的这个生命呢基本上就结束了基本上就结束了那华人这个里面曾经的那个袁志明，他呢是因为信主之前的事情但出来这个事情之后呢也是受了很大的影响啊。当然其实有一个神学院的院长出了这样的事情，最后呢就他自己呢就跑掉了。但是呢其实我们知道呢像这样的事情一出呢很难去再抬头再服侍特别是他没有处理干净的，还有很多被害人被和他有这个不正常男女关系的人最后呢都没有解决哈，所以这样的话呢就不可能再服侍如果呢在这个男女关系上犯了奸淫的话呢如果真的悔改哈然后呢再回转经过辅导啊真的是认罪悔改，在人面前在神面前哈都得了见证的话呢也是可以服侍，只是呢这个服侍呢和以前的服侍呢可能就会打折扣。当然最好呢是不要再去牧会也特别在男女关系上呢要非常非常的谨慎小心啊。那我们接下来再看，就是在第十节哈，第十节说在弟兄中做大祭司的头上倒了膏油，又承接了圣职，穿了圣衣，不可蓬头散发。这个我觉得是很仔细的哈，也不可撕裂衣服更是也不可进死尸，甚至呢不可为父母沾染自己。那就是如果是大祭司的话你这个穿了圣衣接了圣职不可以蓬头散发，这个不像话啊，那就是没有一个这个做祭司的样子，这个形象啊各个方面呢都要有这个尊荣啊，要这个有这种仪态哈，能够代大祭司是代表这个百姓哈去献祭的哈，也从神那里得话语，然后呢要向百姓讲的，所以你作为一个代表呢是很这个威严的很威严的所以呢这个也是要求也是正当的。那说到教会的这个牧者传道啊同工啊
到教会的时候呢，其实这个服装呢也是要注意哈，要注意，这个穿的至少是整洁，整洁，不要蓬头垢面，啊，头发呢、衣服啊，都要稍微收拾一下啊，至少不能乱糟糟的哈、啊，这个衣服啊也要这个整洁整洁哈、啊，不要邋里邋遢，啊，因为你是代表着一个教会的形象啊，所以呢这个也是有要求的啊，那。在这个接下来就是下半章哈、啊，说亚伦的后裔哈、啊，是残疾的、塌鼻子、瞎眼的、眼睛有毛病的，什么之类的，这个有这个肢体有余的，什么叫肢体有余？你比方说这个手指头，哎，他六个，哈哈。有的叫六个，多了一个手指头，那不行了。有的哎，少了一个手指头，或者是怎么样砍掉了，啊，那也不行的啊。这个这是说这个肢体上不完全，啊，说这个肾呢各个方面呢不好的，或者怎么样的，都不能服侍神。这个在以前呢是按照祭司的条例哈、啊，我们有很多人是不行的，哈哈啊，可是。这是在旧约哈、啊，在对以色列人来讲是如此的，那个时候呢，这个是从这个仪态外在的形象上来讲，来表达了一个神的圣洁。那对新约时代的，就像我们现在的教会啊的这个服饰呢来讲，其实呢，它没有不是这样，绝对的要求啊，也不会说，哎呦，你这个眼睛不好啊，或者嘴巴不好啊，或者鼻子不好看啊，什么就不让你服侍。现在没有的啊，就是，说一个，就是啊、原来海外神学院的创业院长曾林芳啊，他就曾经讲过一个事情，他说这个，他说有一个他的一个学生哈、啊，他是那个小儿麻痹，啊。那腿不完全啊，他说那就业当中说这个有瘸腿的什么的不让服侍，那怎么办？找到他了，他说曾林芳老牧师就说，哟，那是啊，说这个头秃的不行，你看我的头发这个都秃掉了，那怎么办呢？啊，后来他就说啊，这个上帝呢是喜悦人啊，心里洁净。在心里受了割礼的就可以啊，就是当你愿意服侍神的时候，你是心甘情愿的，你是心里圣洁的啊，是可以服侍的啊，是可以服侍的，你包括这个去唱诗班啊什么呀都没有问题，或者是你自己要立志传道啊都没有问题啊。那也就是让我们知道哈，就是说神对这个圣洁呢是非常的重视。在我们今天的应用当中呢，我们可能不会说考虑要这么样严格，但是呢你还是要尽可能的去遵守神圣洁的条例。当然在婚姻上来讲呢，就是说作为牧者也好或者什么也好，你尽可能的保持，保证啊，自己婚姻的圣洁，啊，自己这个婚姻关系的圣洁，在婚姻之外啊，不可以有这个男女关系，男女这个的关系，这个是你自己一定要保持的，啊，因为呢，没有不透风的墙啊，掩盖的事情呢，总会这个被显露的，当真正要显露的时候呢，那你就成了这个。绊脚石哈、啊，最后呢也要受相应的刑罚啊。好，那我们今天就分享这里，我们做一个祷告。亲爱的恩主，我们感谢你，谢谢你带领孩子们，
在读利未记的时候，让我们晓得你是圣洁的，所以服侍你的人呢也务要圣洁。主啊，你告诉我们，在古时候你对服侍你的人的要求是多么的苛刻，多么的高，因为你是圣洁的，所以圣洁是马虎不得的。主啊，也求你帮助我们，使我们现在愿意来服侍你的人都有一颗圣洁的心，圣洁的灵，愿你的圣灵住在我们里边，来警醒我们，使我们从里面来敬拜你，来有这个敬畏圣洁的心来服侍你。谢谢恩主，祷告奉耶稣的名，阿门。